观众朋友们，各位华语广播的听众朋友们，大家过年好。我是来自东岸 AM 380的节目主持人冬雪。我是雨安。我是魏然。我是邹莹。我是王超。那说到我们五朵金花啊，都主持 AM 1380的十点好歌以及下午的生活心情报。我还主持过晚上的家乡是故乡情的节目。那么说到家乡是故乡情呢，我们这五朵金花都来自不一样的家乡。我来自中国广东。我来自福建。我来自中原大地河南。我来自黑土地辽宁。是的，那我跟雨安都是来自辽宁的。说到这个过年，那你们北方人一定要吃的是什么呢？饺子啊。必须是饺子啊。是。哎，我们也是吃饺子哦。你们呢？哎，说到中国广东，一定要吃鱼，因为年年有余。对，在我们福建呢，就一定要吃年糕，意味着步步高升。那我们为什么要吃饺子啊？因为饺子长得特别像元宝。是的，在新的一年里，祝大家财源广进，心想事成，狗年旺旺。Okay.
想知道城市空隧道身在街天幸福使者保佑您，爱情之神有守护您，财运滚滚福星照，一天更比一天高。今年的春晚就在欢声笑语中结束了，我们期待明年再相会。